妈，干嘛？你怎么了啊？咳嗽了？我那边有药，你吃点药吗？气得说话我都不想说了。你看小姐妹们，我叫你叫他走，你又没办法。其实我这几天嗓子痛完了，我一翻那个包，他就快点去翻，他就说里面的我那个卡在里面，他就想刮丝，把那个钱全部取完出来。这个样子是个什么人你们？我说他还在凶着端，他说应该哪里是他的份，应该哪里。我就这样子的，我就说你自己，你这没有不会处理事，如果是处理事你自己凶狠一点，他是这个样子啊，你自己，那你怕他什么呢？有些东西每个人都是说不要靠哪一个人，有些东西你自己要站立自己的立场，这父母才没那么受气。那我从来我没站在他那一边啊，我什么时候我站在他那边了嘛，对不对？记得我这根本我这动我都懒得动，如果是这个样子，真的是很难很麻烦的。你看他是待在这里，时时要达到他那个条件，你给了10万要20万，还不要30万，他就是不走，要吃要喝要玩，小孩又不管。小孩不管，你看我每天要管，我不管小孩，你又上不成班，又去赚不到钱，你要怎么回事呢？不是我这是一辈子都没有一天清静了。明明是好好劝好，劝好也不听，劝饭也不听，凶他又赶不走，你说怎么办呢？你自己找起这种人来。如果是安分一点的，温柔一点，善良一点，稍微懂事一点点的，我们这个家过不好嘛。每个人都是很勤劳的，又不是乱花钱乱大用的。这个样子再下去啊，还过几年小孩大一点了，小孩又不想看到你们这个样子，不受影响吗？3代受影响，下代又受影响。我都想过很多的，我想过办法，我就说我好好的劝一下他，看一下他去不去工作。他不去工作，你的就可以找些工作，那些也说了，去外面做点生意也好。这个事情呢，我本来我不想跟你说的，我这好好的低三下四的求了他了，叫他快点去自己找点工作。他就是说，给10万8万给不起，3万5万你是给得起。我说给得起，有些东西不应该啊。你这么年轻，你不去赚钱，小孩还要吃还要养。这个样子你看是什么逻辑嘛？要老人家拿钱来养你呀、或者现在是这个情况了。你去求他干嘛嘛啊？我就是求他，也是对双方好。我就说女人能自己经济独立，找回自己的面子。哎呀，你说这种道理他听吗？你说进去了他理你吗？对不对？估计呢你说他心里面还在窃喜，还在偷笑。哎呦，你看是吧？个个都在求我是吧？不求我都不离开，对不对？你越求啊，他就越得寸进尺。看吧，我这个，我求了他，他还在傻笑。他以前是说我们的错，都是你们这样那样，没达到条件，没对他好。你去求他没用的，你去求他，他反而觉得这个东西是他赢了，他胜利了。在这里啊，我又站住脚跟了，他们拿我一点办法都没有，是吧？也不敢赶我走，也不敢不给我吃，还要来求我，还要来讨好我，还要来就是让我开心了，是吧？把我哄好了，对不对？他是抱有这种想法，而不是说觉得你去求他，哎呦，他脸皮厚是吧？脸皮薄，脸红，觉得是吧？还要一个老人家来求你，低三下四的，不会这样子的，他不会心软的，永远他都不会心软，知道没有？他到这个时候都不认识自己的错。他还觉得是我们错啊！他就说这几年一点错都没有。对呀、那样子的人哪里受得了？你哪家养得活这样子的人？那不就是了吗？所以说这种东西你没有必要去求他。人家很多有些男人如果是脾气大一点的，不知道打得满地找牙。你去求他没用，你看你求了没效果吧？也没看收拾衣服，也没看收拾行李的呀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想吃想玩，想要钱想套路。他只会气人，知道吧？如果像这个样子，你看
你跟他聊天，你哪次是吧不被他气得，对不对？这个样子，有的东西呢，就是说他这样子，你要比他更厉害，就像你跟我说的，以后的话你千万不要去求他。就是打得满地找牙，你以为给他凶死惯了，就是这样嘛。你严厉点，有2、3次他总不敢凶，什么东西也没有，他的条件没有他的费。我现在马上过去找他，我看他在那个饭店的，我看他能说什么东西，这个人。你也好意思去气我妈？你看把我妈气得怎么样了啊？关我什么事吗？哦，不关你的事啊！我就这么告诉你，我懒得跟你废话。你那把东西收走，立马离开啊！我这里滚蛋，别跟我逼逼，滚！看一下是谁滚吧。